在快节奏的大城市里，你有多久没停下来，好好倾听自己的内心？绷得紧不紧是我能选择的吗？你就像那个钟上的发条，那不跑到华斯，谁愿意换呢？以家人之名，金牌团队合体打造最暖心的治愈系好剧，跟着仙女姐姐刘亦菲和现男友李现，来到云南大理，放慢脚步，给自己一段田园假期，寻找再出发的勇气。生活嘛，都在别处，摆在眼前的皆为苟且。这里啊，就是别处，你可来对的地方啊。5月26号起，晚间8点，二达影剧台35频道，与你一起去有风的地方。